大家好，我是光谭。猜猜我在哪里？德清莫干山县坛村。一早起来必须来一份县坛村特色早点糯米茶糕。另外一个早餐必选项是这里的鸭脚面，1碗鸭脚汤配1碗拌面。这个鸭爪真的特别酥烂呢，感觉炖了很长时间。春天是县坛村采摘新茶的季节，感觉我效率很低。今天采的茶叫莫干山黄芽，这是个本地绿茶。我来带你去品尝我们乡村的美食。书记说一定要试试这里的特色3道茶。第一道叫煎茶，这很好啊，有这个米香和那个桂花的香气在一起。第2道是鲜茶，也叫红豆茶。这是我们的第3道茶，叫莫干黄芽。原来就是我早上采的黄芽茶，泡完后香气很清雅。莫干山里的竹林鸡由山间农户自家散养，肉质尽是鲜美。我来抓一只。抓鸡的时候还发现这里有很多笋，抬头一望更是不得了。我们现在装备都有，我们就去挖笋了。一挖才知道，这货其实真的挺累，笋长得又深，但为了吃，我拼了。哎呦，漂亮！第一次挖的这个茂笋，满载而归去做午饭了。哎，这个汁浓稠一点，出锅。做好的第1道菜。红烧走鸡鸡，白灼青虾，莫干山黑鱼，叶青菜炒我挖的茂笋。来开饭，品尝一下本地美食。对，就感觉这个鸡肉本身就味道很好的，城市都完全吃不到的那种的，很不一样。在一片青山绿水中吃着农家菜，真的超级放松。这次德清莫干山县坛村的美食风味之旅，给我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。春暖花开，特别适合来这里感受中国美丽乡村的生活气息和独特浪漫。